勞動部佇元旦推出新制度，即由囝留一天薪會當用幾工來請假，攏總有30工。不過民眾是無傻傻講，若總有2個囡仔要安怎來計算呢？勞動部在今仔做出決議，發函予地方政府，講這囡仔3歲進前攏有30工，若總有2個囡仔呢，就是60工，按照這個標準落去推算。囡仔破病真麻煩，一個就真頭痛，若是一屆2個，規家伙仔餵來餵去，爸母確實是無咧燒。勞動部佇今年開始宣布育嬰留停薪制，員工會當改以天數來請。不過勞動部佇咧過程中一直拄着民眾咧問，若是有2個囡仔要安怎，才會當分別計算等問題。我們今天通函給全國各地方政府，希望透過地方政府告訴所有的勞雇雙方，每一個小孩在3歲以前有30日一日申請。基本上，依照子女的這個人數，2名子女他就會有不同的30日。勞動部宣布，若是有2位3歲以下的囡仔，得當分別請30工的育嬰留停假。比如講有2個囡仔，一個囡仔30工，安尼2位攏總會當請60工，翁仔某加起來得當有120工。今年開始的制度設計，它的所謂一天有一個限制，就是最多只有30天。那勞動部今天做的另外一個新的制度改革，就是如果你同時有2個小孩，我就允許你60天可以一天一天拆。勞動部指出，以工作單位申請育嬰留停，已經大大提升男性照顧囡仔意願。新制就勞到大已經有1237個男性申請，佔44.3%，比去年的27.8%明顯增加，也顯示新制會當促進男女分擔照顧囡仔的責任。記者陳亞選林旭凱台北報道。